为啥？说不着。你俩挺好啊。说说，你们为啥结婚？我们说得着。我俩在一起，没话。你说的话，比跟我一年说的都多。怎么说的话，就把人憋死了。此事。 可怕的是，还活着。我要杀人。否则，我不想杀人，也是被逼的。我爸呢？啊！你们干嘛？原来你跟踪我。 你要是想杀我，就把我杀了。你老婆咋死的？